宜兰有一只渔船，今年1月16日伫咧总位的海保跨沙，到达超过3个月啊。民众讲有闻到柴油味，惊会损动自然环境，希望县府紧处理。不过县府表示，这拖船有拖2届拢无成功，会请示渔业署，看敢有其他的办法，甲船刷走。 这只渔船钓伫海保已经超过3个月，不过一直拢无移除。这只钓伫宜兰总围沙堡的头城侧丰盛王渔船，民众质疑现场已经有闻到柴油味，而且对当地景观是伤害，应该赶紧处理。你遐感觉敢好？遐实在是较无好看。哦，政府无管制真好啦，无讲我这掠不啦，几百公外远的鱼会使掠，对吧？要掠活度。 这只渔船超过20吨，平常时会靠岸掠捕仔鱼，因为今年1月16日作业时阵，梨花赏金唔再钓伫遐。海沙堡一旦看到渔船有牵一条粗丝啊，县政府是讲，这只渔船钓到了后，有派义安6号协助拖2届，不过拢无法度成功刷船。那些船内柴油船主已经全部抽完，目前无漏油的问题。 因为其实现在就是我们有建议一些做法，那他要去试啊。县政府表示，渔船钓到了后，船主有责任移除，后续会协助请示渔业署，看是不是有其他方式协助渔船脱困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